一般人对于滚筒式洗衣机普遍有操作复杂的刻板印象，然而国际牌这款商品却彻底颠覆了这项观点。其面板设计比较偏向于直立式常见的风格，除了字体清晰的液晶萤幕之外，其余功能与洗衣形成一字排开，既不容易混淆，也不用担心难以学习，让家中长辈也能安心使用。而洗衣功能方面，以多元的泡洗净功能最受瞩目，除了能以40度温水泡洗之外，还拥有冲刷式泡沫洗净，即由大量泡沫包覆脏污以加强去垢。另外，还可利用30度温水进行槽洗净，达到除臭目的，3段温度就能变化出如此丰富的功能，不愧为洗衣机界的领导品牌。日立这台洗衣机采挑高设计，保有大容量之余，且占地面积不会太广，非常适合空间有限的大家庭。而面板位置也别出心裁的规划在洗衣盖上方，配合斜面的配置更符合视觉角度。其拥有分类预洗功能，可先将特别脏的衣物加以洗净脱水，以避免交叉污染。贴心的设计备受新生儿家庭推崇。3段温度洗衣则是能满足各种洗衣需求，加上拥有便利的3D 自动槽洗净功能，能将不锈钢槽内外底部彻底洗净，堪称讲究洗衣卫生者不容错过的优质选项。偏好一机完成洗脱烘且洗衣量大的家庭，想必在选购过程中不难被奇美这款滚筒式机型给吸引。其除了具备温水洗衣功能之外，还搭载了智慧感应技术，会自行侦测衣物量与脏污程度，设定水量与洗衣时间，同时亦可依照环境温度设定加强搅拌力，务求达到最佳的洗衣条件。内部采用 DMM 变频直驱马达，可带来强大的扭力且耐用又节能，与机身凹槽状外壳两相搭配之下，则大幅降低运转时的噪音。此外，筒槽与操作面板皆符合人体工学，得以用最舒适的角度取衣或操作，再加上强化夜间视线的灯罩功能，处处可见厂商之用心。Whirlpool 这款滚筒洗衣机表现十分亮眼，10千克容量对小家庭来说恰到好处，而且特别针对鲜艳花色、羊毛及合成纤维的衣物，量身打造专属洗衣行程，实现洗衣不伤衣料的完美愿望。此外，还内建清新除皱功能，可抚平衣物皱褶与消除异味，推荐给家中有各种不同材质衣物的使用者。虽然许多洗衣机都有推出浸泡功能，但本款更进一步利用40度温水加强浸泡去污的效果，其透过机体内部的温控加热器得以数小时维持在恒温状态，此举有助于活化洗剂酵素，让平时怎么洗都洗不掉的汗渍、皮脂彻底溶解，衣物洗后焕然一新的面貌，着实令人惊艳。另外，还有品牌引起为傲的 NanoEX 健康科技，每秒会释放出大量的氢氧离子，与病霉菌中的氢离子结合而还原成水。洗衣前以此功能进行预洗，环保除菌又不伤衣物，相信能成为疫情肆虐之下保护自己和家人的得力好帮手。你认为这份名单有意义吗？给我们留言吧。您可以在视频说明中找到产品链接，记得点赞和订阅频道以了解最新评论。